贾刑警亮出枪械找麻烦，但里长也不是好惹的，立刻抓住对方衣服上前夺枪。两人站在人行道上僵持不下，原来这名男子穿着警用背心，假装成刑警从摩托车下来盘查，他挺着大肚露出腰间枪，自称是桃园市刑大的刑警，过程中还不断拉起外套亮枪。但不巧的是，遭盘查的男子就是里长，他察觉有异后立刻压住对方的枪械，并拉扯男子的衣服，所幸最后里长成功夺到枪。正在远景获报到场后，一眼就识破，原来这名男子就是诈骗惯犯，故意带仿真假枪，身上的背心和配备也全都是坊间买的假货。可以看到背心上方有刑警 CID 字样，甚至前方还印上桃园市刑大。重回现场可以看到人车不多，马路旁都是里长栽种的植物，而里长也发文表示，当时男子骑车过来就是问他是不是在偷树，甚至露出腰间枪试图恐吓，所幸遇到的人是他，若换成是其他乡亲可能会被吓傻。经询问调查后，依照刑法妨碍秩序罪移送台湾桃园地方检察署侦办。其实男子已经有好几度假冒刑警被逮的记录，根本就是惯犯。而男子因为行使警方的职权，最高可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。民众千万不要因为一时好玩而触犯法律。记者刘志展、林玉君桃园报道。